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邀请新闻大时代头先就来报人在。南非政府进行要求台湾代表处要迁出到南非的首都。外交部表示，这美国、日本拢甲咱斗协助，连南非国内也有反对声音。台积电伫咧先伫宝山发布20厂，这个月10发生工人死工的时阵，互电着送病院了后救无回来，目前正咧进行工人意外调查。台北有一名教保官甲6个囡仔性侵害判刑28年，检方搁再讲，又伫咧公共场所偷翕私密影片，建议法院该判到上当。南非政府进行要求台湾代表处要迁出南非的首都，但是外交部表示讲，接到南非的通知了后呢，这外交部就调集南非驻台代表，表达不满和抗议。台积关系协会也表示，包含美国、日本拢出手协助解决南非的问题。南非执政联盟内面有政党开始发表友台声明，要求南非政府呢，要对抗外来施压，唔通单方面改变和台湾的双边协议。南非要求咱驻南非代表处迁出首都普利托利亚。外交部表示，10月7日接到南非文件通知了后，外交部长林佳龙导致派阿辉斯市长调见南非驻台代表，表达不满甲抗议。台日关系协会表示，举起成员国美国甲日本拢有出手协助。美国、日本还有一些理念相近的国家，在交涉的过程中都给我们很大的帮助。那具体怎么样的帮助，我这边不适合来做说明。我方10月7号接获南非限期迁管文件后，外交部长林佳龙即指派亚太师长召见南非驻台代表，表达政府抗议、不满及不接受的立场。南非执政联盟成员中的民主联盟、新自由阵线也甲印卡塔自由党拢发表友台声明，呼吁南非政府抵抗外来压力。典型无革命政策，无应该单方面改变甲台湾的双边协议。南非外交人士嘛烦恼，台湾可能会采取真侪项反制措施，包括禁止晶片出口去南非等。The IFP is concerned by the impact such action will have on the bilateral framework South Africa has enjoyed with Taiwan for the past 26 years. 那南非自蒙古国代表处7月本来要举办国庆酒会，不过好亲像中国施加压力，以当地有鸟气温疫情的理由，封锁饭店出入口，压迫活动取消。学者分析，台湾会当以经贸实力继续强化甲非邦交国的来往，反制中方的打压。非邦交国的这个外交空间来讲，其实是非常的大。我们应该可以利用我们的这个经贸的这个实力，去跟各国去做谈判。台湾持续争取国际空间，咱自孟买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10日正式挂牌，是台湾伫印度第3个据点，数量跟中国相同。今年的10月16号的晚上呢，我们的驻孟买办事处呢正式举行揭牌仪式，顺便也举行了国庆酒会。学者认为，印度甲中国因为边界争议关系紧张，台印交流嘛等于是向国际展示，甲台湾也是甲中国来往，不是任何游戏，希望增加国际社会甲台湾合作的空间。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伫中国呢，前日昨晚才进行围台军演营，想袂到今仔日佫再宣布讲，要伫咧这冰潭的牛山岛实弹射击。这牛山岛是中国上界挖近台湾岛的所在，离这台北市只有165公里尔。国防部是强调讲，这是中国的年度演练。行政院长杜英台就表示，中国这款的行为会害台海更较紧张。中国10时才伫台湾4边进行联合来检及控制数 B 的演习，让一礼拜又搁宣布2日伫冰潭牛山岛沿海实弹射击。因为牛山岛是中国甲台湾本岛上接近的所在，离新竹市南寮渔港敢若119公里，而且甲台北市敢若距离165公里。中国的军事行动一届比一届接近台湾，引发关注。无论他的演习规模有多大，都不应该频繁的，而且靠近台湾来做这种毫无意义的宣示。
这个只会突然引起不必要的紧张。这项活动是共军的年度例行性的演训的一部分。那么，国防部运用联合情监侦系统密切掌握，并且分析它的军事活动以及意图，也不排除是结合台海动态扩大威慑效应的做法之一。因为二早美国甲加拿大的军舰在做回经过台湾海峡，外界推测中国的军舰唔那剑指台湾，也要回应美加军舰航行台海行动。台湾问题不是什么航行自由问题。李伟认为讲，中国大概军演拢会对台湾禁锁，无排除是想要透过军事压力达到心理作战的效果。在这边进行实弹操演呢，影响台湾的范围也不大哈，所以我们密切注意，也不要让中共操弄心理战成功。每次军演就仅说一次，我们就好像被勒住脖子一样啊！但是我们希望赖政府拿出一些对策，不要面对中国大陆的武力威胁的时候，只有打嘴炮。因为玉山岛的灯塔是出入台湾海峡的船重要的导航标志之一，中国选伫遮是大射击，恐惊让台海局势继续升温。李伟提醒讲，面对中国的心理战策略，政府甲民众都要适宜应对，莫让士气受到打击，甚至互分化。记者综合报道。台积电伫咧新竹宝山北部20间烟厂是台积电生产2奈米先进制程的重要厂区，按算明年要开始量产。不过，这个月18所发生公安意外，有一个52岁工人，可能是施工的时阵互电着送病院了后，有关救不回来。台积电表示讲会尽全力配合调查，也会协助包商处理相关的事项。大型怪手甲东基区进驻台积电新竹厂区，也毋过伫办公洞配电目前是停工的状态，因为这个月18伫施工厂区发生一件公安意外。黄姓男子工作时不慎触电，进而从高处落下。黄男经送医后宣告不治，已责请台积电安全委员会通报新竹科学园区管理局进行治安调查。台积电对外发声明回应，办公洞配电目前停工，但进一步厘清调查事件原因。目前工地是交付承揽范围，台积电公司会全力配合调查，协助下包商处理后手事宜。根据了解，台积电宝山厂伫第一期扩建工程时，就发生班模领班大无细离烧入身亡。今年5月，一台乌托机亲像整地时无细离纠断电火条电线，高讲着愈外包商，造成头骨破裂送医。即摆第2期扩建计划有工人亲像因为施工电着送医了后宣告死亡。他们有一些相关的没有符合规定的部分，我们会依治安法的规定来做处分，然后针对现场的部分，电力配电作业的部分我们立即跟他处停工。这一次的公安意外，我觉得主要还是外包商的问题，并不是非常罕见的公安意外。延误我认为时间也不会长，所以对台积电来讲不会造成任何影响。专家认为，台积电2奈米量产进度应该未受这摆公安意外影响失灵。立科管理局回应，但台积电提出改善计划了后，会依照计划一一检查完成复检了后，才会同意复工。记者综合报道。台北有一间私人的幼稚园，这园长的后生进前互法院认定讲，以性侵6个查某囡仔判刑28年，检方搁再追查落去，发现讲有对39名的囡仔卡来手来，而且这细模嫌犯搁伫咧公共场所，甲人偷翕私密影像，上无有306解。检方认为讲，这是至少性剥削防制条例施行要到30年来上严重的犯罪，除了该起诉，也建议法院就该伊判到上当。法警前后介护出庭，这个就是台北私有案被告毛俊新侵犯6个查某囡仔，犯224条罪，一审予人判28年刑期。专案当地2审审理，不过检方扩大追查，又搁查出另外39个细汉囡仔受害，22个提起公诉，并且法院判相当刑。依涉犯刑法加重强制性交、加重强制猥亵等罪嫌，依法提起公诉。检方严厉控诉毛俊新本身是教保员，利用细汉囡仔的善意甲信任做不实的行为，佮把犯案的过程全程翕落来，嘛互人发现调监视器转录囡仔换衫的画面，甚至毋那伫幼保机构，就连公共场所伊嘛四界犯案，为车路商场甲公园拢经未成年之小，趁机会翕性影像，敢若检方的调查就至少306解。
专案被害细汉囡仔愈来愈多，毛俊新的恶劣的行为，互受害家属气甲讲爱动判关甲死。嘛，即间园方其他老师暗号建在伊三做，检方嘛批评毛俊新操打别人的身体。伫光头白日做垃圾袋，搁较是以小性剥削防治条例上路将近30年来，触发的情况上界严重一界。当小孩他可以有这样子的一个意识，然后去告诉大人的时候，那大人一定要采取积极的一个作为。那向外跟警察局、教育局跟社会局求助的时候，那蛮遗憾的会是看到大家对于这个幼儿的这个证词有不信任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倾向。立宪基金会建议性别教育这个课程要为幼儿园定根做起，强化儿童危险意识。为幼儿案件调查人员到政府的组织单位，也需要专业训练，袂当无注意细汉囡仔的证词，以免错失任何挽救囡仔机会。记者综合报道。云林县政府今年8月接到通报，讲有社团办这国小暑假成长营，说有不当管教情形。那这囡仔和这工作人员用这不求人拍，甚至搁罚这囡仔食饭爱减咸姜啊，甚至是食人爱食剩的。这警方和社会处调查了后，确诊有18个学生互拍。目前这个人呢已经函散侦办，社会处也甲这阵人罚6万块，而且公布因的名字。学生囡仔尻川被规大片乌青手跋嘛乌青个种，互家长看到真唔甘。今年8月底，云林团村有社团开办的国小暑假成长营，对学生囡仔有不当体罚事件。虽然查某囡仔的家长知影，不过唔敢加讲，是朋友看袂落去，才通报云林县社会处。在协会他功课没做完，所以被协会的人处罚，张老师处罚，会给他1碗的辣椒酱吃。然后回来就拉肚子了。后来妈妈才秀她拍的照片2张给我看，说之前也被协会的张老师打成这样子。云林县社会处基部展开调查，这个由社团开办的暑假成长营，有18学生囡仔捌互家己讲是老师的工作人员拍，有的是因为食饭伤慢，互人罚掺番姜仔上食；有的人是互人逼食剩下的饭菜。虽然当事人无提出告诉，不过警方也是依照妨害自由、伤害等罪嫌函送侦办以外，社会处嘛认定加害人员牵涉到不当管教，而且违反儿少权法，罚6万块。各地调查程序完毕了后，公布加害者的姓名。那后来我们也邀请了专家学者一起召开调查会议。那这里的专家学者呢，包含了有律师、医师，还有社工师等等。该团体他也用所谓的轻轻的放下的处理方式，也让我非常没有办法接受了哈。那有刻意的把它导向做不当管教这样方式来草结案。云林县社会处表示，除了对这个社团的补助计划保留协定以外，也加教育处增加访在次数，各予受害儿童后续的协助。不过家长也是质疑县政府干来以不当管教来认定，无法度有吓惊阻挡类似事件的作用，对受害儿童的心理伤害确实无法度弥补。记者综合报道。这个月底，这新北市土城分局清水派出所的所长刘宗兴，或者食毒赛车嫌犯弄掉，送病了后，又还是救无回来。今日早起呢，举办告别式，现场阁用 AI 合成技术，重现所长的声音来和大家相视。家属现在有安排在公家单位在服务。后续的一个协助帮忙，符合因公殉职的这个规定，那我们会依照这个规定来做办理。透过画面，咱看到讲这所长的大厝特别设登去清水派出所的门口，当然也排队甲伊行礼，真侪民众来甲伊送。刘宗兴也向对颁着这楷模奖章、保养令，而且对进二线3千所长，包含内政部长刘世芳、新北市长侯友宜，以及着警政署长张英兴，拢亲身来到现场甲伊收送。张英兴表示讲，已经协助安排家属呢，伫咧公家单位来服务了。
讲到前几天啊，这台北东湖呢有一个15岁的少年囡仔赛车弄死3个人，想要到桃园中立掌摇一个少年囡仔偷赛车，伫咧地下停车场内面乌白两乌白枪，落尾是家己去弄到条啊，也互警方抓起来啊。看到人劈到白色 BMW 402条啊，车前冒一个大坑。代志就发生伫2月尾仔5点，中立区中央东路的公有地下停车场，少年赛车遭互警察抓，最后家己弄着条啊，警员随就人将人压制伫涂骹。闹10几分钟，10几分钟就是跑给警察追就对了。对，是有受伤，我只看到他被抬走。我觉得很可怕，他们可能觉得自己还没成年，然后想干嘛就干嘛，然后可能受到的处罚不会很多，但是他们想到的不会是后续会造成什么样子的伤害，可能撞到人，然后又是一个家庭的破碎。这名少年嫌犯无照，一个偷驶家人的车，伫空间较下面的地下停车场流窜，后民众感觉真危险，也引起安全的顾虑。中立分局表示，这是一件少年公共危险案件，无方便透露细节。幸好以少年事件处理法，以请桃园地方法院审理。戴少平指出，未成年无照赛车，平均逐年死亡83人，受伤约13000人，一年付出社会成本163亿。不管是他造成自己死亡或造成他人死亡，会产出163亿的社会成本。针对未成年无照驾驶，第一个是不是可以比照那个酒驾当场扣车？针对未成年无照驾驶，戴少平呼吁政府提出作为，除了抓到当场扣车，也建议监视应该针对监护人进行连续处罚。另外，18至20岁摕到驾照上路，车祸肇事比率也偏悬，建议会当像国外推动学士驾照，也减缓未成年无照驾驶问题发生，造成高社会成本支出甲一定程度的伤害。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科技大学撇出采购备案，后来一名姓林的教授，伊在做总部长的时阵，和家己的小弟标到学校4个停车场管理系统，佮要求研究生就爱替家己的小弟写这升标案的程式，牵涉到20个标案，趁上千万。学校表示尊重司法判决，目前甲这个教授已经解除行政职务啊。对查高雄科技大学智慧停车系统采购备案，调查人员来到学校办公室，涉案的科技公司所在，查考相关证物，专案8个人涉案，除了科技公司员工谢林负责人之外，也有高工大前总部长谢林教授、学校设立专委加一名承办行政助理，多次利用其兼为总务长办理采购业务之机会，以规格绑标、泄露招标文件或评选委员名单。订定不合理履约条件等方式，使该科技公司获得相关标案。谢林教授甲科技公司负责人是兄弟，亲像为108年8月兼任总部长了后，涉嫌绑标、泄露底标和小弟，也捌伫102年到109年泄露研究计划采购内容，和谢林负责人伫校内专委甲承办人护航，公司前后标到20个个案，爆发效力达到1247万。本校面对法律案件立场一致，秉持勿枉勿纵、无罪推定原则，尊重司法调查及判决，但于判决确定前，希冀各界衡平看待本案。我听到蛮讶异的，不知道会发生这种事，这就是蛮乱的。里面刚好女友也是叫我停旁边就好，因为进去他会撞到。学校回应公务员涉案，依照公务员顶界法规定办理，教师部分调回到评会审期。目前谢林教授已经离开行政职，但专案定案了后，会依相关规定处理。下昼起涉案科技公司查证，员工表示负责人无伫的，无回应任何提问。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的交工科技大学，即马红白讲，这餐饮管理系的主任呢，干那各中的学历名和伊的看守拢是考管系升做副教授加助理教授。毋过交工科大是强调，这两位老师所担任的职务拢是符合资格的。学生去学校上课，即间伫咧台中西屯的私立交工科技大学的餐饮管理系，拄摕到卫福部竞赛的铜牌。毋过即马煞白讲，姓王的系主任敢若读到高中，勉强因为专业的资格摕到教职。学方选用改评升等违规，互伊做副教授系主任。消息一日出来，学生的反应真无共款。可能会有
就是对，会有这种感觉。你有什么感觉？你会觉得？就是会有点惊讶吧。我就觉得还好，对。你觉得还好的部分是你觉得？实作经验比较重要吗？还是你觉得什么？可能就是学到的东西吧，比较重要而已。另外，姓王的主任因看手无证照嘛，通做助理教授，洪质疑嘛是靠关系。有理解的老师表示讲，校方聘用家己信任的人，伫咧私校是真接看，影响到一寡教师升迁的机会。内部的消息才会红夜夜出来。不过校方出面反驳，强调讲姓王的系主任是科技大学专技教师的资格，担任教学职务，一切合法。聘谁当这个主管，多少当然会影响到个别的老师嘛，这个有没有狭怨报复，这个就很容易去想他的风格，让一些老师不太满意的话，那当然会有就会有一些怨言嘛。其实他的那个厨师经验已经20-30年了嘛，所以他在业界的知名度是够的，而且担任过相关行政主持那个什么实际执行主持技术性的科系，所以他是专技教师来担任教学，这个在司法性一定没有问题。也姓王的主任因看秀成为伫咧餐饮业有管理的经验，以助理教授专业技术人员的资格加聘用。校方强调，这个风险不是第一摆发生，嘛拢有报请教育部。科技大学重视技术性的专业，相关教职人员的资历拢有公开，希望排解外界质疑。记者台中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这新闻，讲到这美国南部的德州和新墨西哥州，伫当地时间20日，拢传出着无人机摔落来事故。其中这新墨西哥州一场地方航空店进行特技表演的时阵，所发生意外来死亡。这个死者是飞行员科尔曼，伊捌伫咧电影《独行侠》拍片期间协助飞行训练。画面上都是当地时间20日下晡差不多2点半，这台 EA300形式飞机当地进行隔空特技的表演。当时谁嘛无想到，这是飞行员查尔斯·科尔曼生前最后的演出。画面上会当看到，当飞机飞到最高点，翻头要冲落来时阵，煞完全失控，到尾落落来涂骹，科尔曼当场死亡。 This gentleman came in for his performance, and he was pulling some spectacular moves. Just like he was yesterday, and towards the portion when he started flying towards Deming, and he made his climb up. Once he did the inversion, I could tell something wasn't going to happen the correct way. 航空工程师出身的科尔曼，除了主导美国海军拿天才特技小组 F-18战机的改装，嘛因为精熬的飞行技术，伫捍卫战术独行侠拍片期间，协助汤姆克鲁斯训练片中少年飞行员。当时使用的就是20传出意外 EA300单眼镜飞机。新墨西哥附近的德州嘛，伫同一天传出飞机落落来意外，为附近大楼厝顶的监视器画面，会当看到正边天顶的光点一直向倒边过去，向发出真大的火光。代志发生的时间是20日暗时8点，传出意外都是画面上这种A44小型直升机。当地媒体是讲，直升机驶弄到高压电塔，才爆炸落来，机上4个人全部死亡。But now we're out in the daylight. More things are going to be found. So I would stress to folks, please don't touch anything. Evidence preservation as well as respect for these families that are going through this tragedy right now. 对这两件飞行事故，美国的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 NTSB 指出，详细原因也需要将飞机残骸集中起来，进行彻底检验，才当查清楚。公司新闻请家人编译。来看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贺锦丽，以及伊是小连续去到3个关键摇摆州进行下党派竞选活动。那共和党总统候选人 Trump 是去到飴风的重灾区北卡罗来纳州批评政府的灾害应对措施。那民调机构呢538上最新的预测显示讲 ，Trump 的胜选几率是51%，那贺锦丽是49%，Trump 是头一届领先贺锦丽。贺锦丽一直怀俄明州前联邦众议员立之前年的陪同之下，连续走宾州、密西根和威斯康辛3个伫工业衰退区的关键摇摆州，举行下党派的竞选活动，来争取共和党温和派对伊的支持。He would surrender. He would have Ukraine surrender its fight against an aggressor, violating its sovereignty. If Donald Trump were president, Vladimir Putin will be sitting in Kyiv.
川普的部分，伊是伫飴风海伦的重灾区北卡罗来纳州竞选和造势，继续批评政府的灾害应对措施，而且向基督教福音派的信徒讲，这月暗杀受一支超自然的手甲救的。And my faith took on new meaning on July 13th in Butler, Pennsylvania, where I was knocked to the ground, essentially, by what seemed like a supernatural hand. And I would like to think that God saved me for a purpose, and that's to make our country greater than ever before. 虽然讲伫大选的投票日共2礼拜，但是全美国已经有1700万的选民是提前完成投票。阿拉斯加州的费尔班克斯日伊提前投票的活动，所以因为落大雪之后延后，嘛是今年这场选举拄到的第一场冰风暴。另外，到底是谁的赢面较大？民调机构538上新的预测显示讲，川普赢的几率是51%，贺锦丽是49%。这是对538的调查发布以来，川普第一摆来赢贺锦丽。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着监了后，头一届出访，伫咧澳洲短时间停留，说伫咧参观国会时阵，互关驻宾参议员当场甲批评，话讲这查尔斯毋是阮的国王，而且要求英国呢爱甲这澳洲关驻宾祖先的灵骨也个土地倾倒转来。也那这件事件也凸显着这澳洲登基以来强富制和君主制的政绩。澳洲总理艾巴尼斯第一日迎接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和王后卡米拉的时阵，关注面的参议员瑟普，我们一领传统的调配红马伫国会大厅，伫大家面头前大骂查尔斯3世要1分钟，要求英国政府承认澳洲原住民先祖的遗骨和土地。瑟普的举动互现场过乱去，落尾伊互联邦警察请出场。查尔斯翁仔某的表现看起来是无安那，但这么互澳洲登基以来共和制和君主制争议，阁引起讨论。We'll continue to resist the colony until we have a peacemaking treaty where we can celebrate this country together. We don't need a king from another country to dictate to us what we do here. 瑟普讲，伊伫场内受看到有人对伊的言论是一直点头表示支持。伊虽然讲澳洲伫100多年前是变做英国的殖民地，但是伫这段期间有几千原住民逢台死，地数这个族群失去故乡。另外，这是查尔斯3世伫调监了后第一摆重要出访。进前查尔斯则伫演说内面感谢澳洲的原住民传统的迎宾仪式，而且向第一民族表达敬意。事发了后，北京汉中嘛无愿意评论。So with the sands of time encouraging brevity, it just remains for me to say what a great joy it is to come to Australia for the first time as sovereign. 另外，澳洲的政治团体澳洲共和运动，嘛伫去年12月发函予查尔斯，要求伫澳洲来会面，而且希望国王会当支持澳洲脱离和英国宪政之间的联络。不过，北京汉宫伫今年3月回这张批，表示讲，国王会议的行程拢总是澳洲政府来决定，双方并无安排会面。公司新闻新闻部编译。印度宣布讲，针对喜马拉雅山边境巡逻的问题，已经和中国达成协议，化解这4年来军事对立，边境会当恢复和平稳定。而且，印度的总理莫迪今日拄好去参加金正国家会议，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嘛会去，双方有机会加强经济合作。印度外交部召开记者会，对外宣布已经同意甲中国签署一项协议，以解决有争议的喜马拉雅山边境地区巡逻问题，化解4年来的军事对立。As a result of these discussions, agreement has been arrived at on patrolling arrangements along the line of actual control in the India-China border areas, leading to disengagement and a resolution of the issues that had arisen in these areas in 2020. 中国甲印度是全球人口上济2个国家，两国之间的关系一直真复杂，有地缘政治的波搅，也有经济上的互相挖苦。双方定指控对方想要夺取互相无定的边界，也就是实际控制线沿线的领土。中印两国伫2020年捌伫边界爆发冲突，至少造成20名印度士兵甲4名中国士兵死亡。然后，两国经过几啊摆的谈判，才撤回数万部队，佮同意无派巡逻队到实际控制线。
लद्दाख में हमारे 20 जाबाज शहीद हुए, लेकिन जिन्होंने भारत माता की तरफ आंख उठाकर देखा था, उन्हें वो सबक सिखा कर गए। 对争议地区会顺利安排大型协议，这个消息宣布的时间点拄好是印度总理莫迪22当要出席金正国家会议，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也有定出席。虽然还未确定两个人今时会伫峰会期间举行双边会面，也不过已经进一步为外交接触铺平道路。公司新闻台为您编译。中国不时派军机来扰乱，这台东志航基地战机也变甲真接训练。附近的居民是感觉真噪耳，惊听力会受到损害。不过，这噪音的补助10年才一届尔，立委建议讲，今年就要比照民用机场噪音补助改做是2年一届。空军永远训练战机接伫空中台东志航基地起降训练，发出真大声音。住伫附近的社区居民讲，会当讲逐工拢听会到。加上最近中共战机接招台，也有其他的战机起降。因过4块为住户的航空噪音补助，爱10年才会分配一摆。立法委员黄仁今年就要求空军会当修改，比照民用航空站的噪音补助，每2年分配一摆。有听说就是那个中共的飞机又在那个外海那边捣乱这样子，所以起降比较频繁。对对，会不会对你们生活造成影响？当然会有啊，多多少少还是有啊。比如说冷气啦、气密窗之类的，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提议，是不是也按照民航的条款来做一个修正？也无最近台东县环保局也咧执行去机车噪音监测机动翕相处理，拄好设伫志航基地外口的公路上。也毋过民众讲，地中可能无适当会测到战机的噪音，也毋过环保局讲，会过滤战机的声音，也是以处理汽机车噪音为主。那个汽机车要礼拜5、礼拜6，重型机车在开的时候比较多啊，晚上。战机的噪音的话，我们这个声音就会把它排除掉。环保局表示，设定的地点拢是民众提供较会发生噪音的地点，志航基地外口都是民众甲民意代表要求的处理地点，甲战机噪音无关系。另外，空军战机噪音的补助，军方讲若受法都会配合。记者综合报道。今年第20号风台探美目前伫咧菲律宾东边海边，会继续往西去，拜时到吕宋岛了后，会往南海回来台湾。不过，这风台外围环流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这方面的北部、东半部就要注意落大雨，也若西半部风也真透。伫菲律宾东边海边的探美风台，当以每点钟13公里的速度向北北西咧行。气象署安顺风台会伫拜四登陆菲律宾的吕宋岛，时间嘛是离台湾相对较近的时间点。基隆北海岸、大台北、东半部的地区，佮恒春半岛，拢要注意有局部大雨甚至大水雨。东北季风南下的时候，如果在吕宋岛或者是巴士海峡这一带有台风通过的时候，东北季风跟台风外围环流的东南风会产生符合的作用，再加上地形的影响，容易在我们的北台湾跟东台湾的部分有显著的降雨。风台渐渐接近进前，拜2下半部开始到拜3，东北季风搁再增强，就为基隆北海岸、东北部甲大台北山区带来局部大雨，宜兰的山区爱细致大水雨。拜4开始，东北季风甲风台的外围环流交互影响之下。这方面雨势是较剧烈，北部宜兰花莲的山区继续落雨，并且有大水雨以上等级发生。拜4到拜5也是落雨上严重的时阵。降雨在迎风面会累积，那礼拜4就会是影响最大的一天。西半部的话，可能就会是风部分，台湾海峡这一侧的话，风力会明显的加强。专家分析过，因为太平洋和阿贝势力比预报更较强，所以甲风台杀向菲律宾的方向，继续向西行。了后进入南海，按算拜6礼拜开始，台湾就恢复到东北季风影响的天气形态。这方面的地区有关有局部低渐阵雨，其他的地区是侪云到好天。记者综合报道。3到2风台吞达南台湾，疾管署公布新增加2例雷片主病例，拢是伫咧高雄。其中一个大医无到1礼拜就来过往。今年本土雷片主的个案到达已经有98例了，其中18例死亡，出现这23年来共期新冠。
三道里风台过了后，搁增加2例本土类鼻疽病例，拢位伫高雄市，其中一个70多岁男性有无水5年手术，目前有安尼住院治疗。另外一个80多岁男性长期下床，初期因为发烧等症状住院采检，住院无到1礼拜，就因为肺炎甲自身慢性病不治死亡。因为个案徛家附近有饮水，怀疑是透过空气刺激性感染类鼻疽，这也是三道里风台过了后头一个类鼻疽死亡个案。从他的这个病况的表现是有这个双侧的肺炎，所以他这个透过吸入感染到类鼻疽的这个可能性还是最高。另外，天气渐渐转凉，肠仔病毒疫情煞反上升悬。顶礼拜国内肠仔病毒就医达到1.6万外人次，是5年共期上悬。一礼拜全台因为肠仔病毒停课达到331班，是今年下半年上济，其中幼儿园就有247班。特别注意的是，9月以来，肠仔病毒客刷期的类型占比快速增加，已经跳到第2名。除了吹来破，也可能出现大量水泡、整个落气等脱角症，提醒家长注意。主要是因为肠病毒感染之后影响到小朋友的指甲的生长，所以可能会导致后续这个指甲的生长不一，而导致这个指甲容易会有断裂或者有裂痕的状况出现。另外，疾管署也宣布，在月初起，公费流感甲新冠疫苗开放第2阶段对象注射50岁以上成人，会当注流感疫苗；6个月以上是会当注新冠疫苗。疾管署提醒，最近出国，若是爱细致天高节，也爱避免感染酷酷病。台南另已增加一个酷酷病境外移入病例，这也是台南第2个酷酷病境外确诊个案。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最近是这起果加工的季节，今年因为这雨水引起真严重的病虫害，这起仔产量是减真济，新竹新埔的起果产量减少5成，工人的收入也受到影响。它这个小黑点，它就是那个东方果实蝇啊，它叮到的，所以它叮到的话两三天它就变红了，接着的话到第4天、第5天它就掉下来。乌乌一点一点的定点，拢是互蜂仔定的。树仔顶的枝仔有一半以上，表面拢出现同款的状况。今年因为雨水高，出现大量的病虫害，枝仔的产量减少一半，互农民感觉实在真无奈。1公顷多的话，能够采到差不多2万斤啦。今年加上这个原因，还有这个果蝇的那个危害目前的话，我看今年的话，可能收成只有差不多6、7千斤来。病虫害唔若害着果农，也向做奇果的业者，其中以奇果出名的新竹县新埔镇，当地有不少人拢是靠加工做奇果趁食。如今奇仔产量大减，然后因的收入减1/3，超过1/3耶。那也没办法，因为今年的柿子又下雨又干旱，一下下雨一下干旱很难防治那个。像我们在挖地头的时候，就发现像这个样子，很多都虫害。今年量少很多，少了4成有。对，所以说对于我们来讲也是差很多。业者表示，今年奇果因为产量减少、成本起价的关系，市面上的价格平均卖对咧起5块到10块。今年收成比永过较歹，对靠天食饭的农民甲做加工的工人来讲，拢是上直接的影响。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那讲到这司法法律法条，真侪民众感觉是真青分，离生活又搁真远。不过司法院表示，讲法治教育若准有做了好势，通提升民众对司法的信任感。司法院第2摆参这金马执委会合作，推出自控技术司法影展，选出6出国内外戏出，用戏剧来讲司法，希望提升民众对司法精权等级的认识。法国之医这出电视剧以一个在台湾做护工的外籍医师为主角，讲外籍医工人权、医学困境，还有司法3方面的议题。这出结合多方面议题的戏出，入选司法院甲金马执委会合作的2020司法影展。作为一个每天都在看电影的人，我还是会被司法影展很多的影片的议题内容就是给震惊、给感动这样。那今年也不例外。电影不只是5路，还会当真做友我司法甲民族距离的媒介。司法影展今年已经是办第6届，今年经6出国内外的戏剧作品，更邀请影视专家、法官映后交流，共同探讨作品当中司法甲人权议题。
11月初7到12月初1，分别伫台北、台中、高雄举办。我觉得民众呢对司法好像是距离非常遥远，可能人民呢对司法，可能是对人权、法治呢，如果不了解，那可能就是会对司法会产生一些误会啊，会拉开那个距离。所以透过那个影视的影展，我觉得是最能够拉近这个人民跟司法之间的距离的一个方式了。除了司法雅典，为了提升民众对司法的了解，亲像2023年开始实施的国民法官制度，也是一个例。司法院表示，因成立参社会沟通小组，都咧透过社群媒体传播、制作儿少刊物、Podcast 这寡多元管道，互更较侪人去接触法治教育，人权议题。记者郭林玉凯台北报道。国家语言发展会议分区论坛拢总11场，包括台语、客语、手语等等，拢已经结束。正式大会伫这个拜六礼拜要举办，首一进前论坛各种意见要来综合讨论，自国家语言发展法施行以来，国家语言的发展状况。为着要让台语、客语等等的国家语言通发展发展，文化部主办的国家语言发展会议11场的分区论坛都已经结束。过来10月26、27要伫咧屏东展开正式大会。台语劳协会呼吁文化部语言要发展，除了爱培养语言意识，嘛着有环境甲优伴。已经有足侪台语家庭用家己的力量请养一群台语囡仔出来，但是这个囡仔你要学校了后，因颠倒无法度有。就是受到应该爱受到的教育，因为客语、原住民语拢原住民因拢有啊嘛，但是到即马拢还阁无，就是一个以台语为主体的学校。另外，行政院会6月有通过文化部国家语言研究发展中心设定条例草案，要用来负责国家语言整体的研究保存和政策建议等等。有学者就指出，若照政府的用意，台语的相关事务有关系的分散在文化部各部门，安尼也是无一个专职的行政单位。伊是语言调查，伊是培养人才，伊是做语料库的话，目前看起来也是真欠这个台语文的。委员会啊，吼，会使期待就是讲，毋是讲为草根来做，即个若是国家会使来，嘛是成立即款的即个单位。至少即3个单位，伊是每一个单位拢有诶时阵，较有法度讲咱合作来做伙做啥物款的工作啊。台语劳协会和成大教授陈丽君拢呼吁政府，一个语言要发展要发展，长期来讲有真侪代志爱做，希望会当像客委会、原民会成立发展台语的平行部会。伊嘛毋望讲，在议法会议顶悬的这些建议，拢通正做未来政策的参考。记者卢尚如、曾俊友台北报道。为了要完成2050年净零排放的目标，真侪产业就要配合政府的碳排来规范做一个转型。根据着这劳动部上届新的调查报告也指出讲，亲像这核天然气、沙石业，还有石油等等一寡高碳排的产业，若准国再无转型，伫个2050年的时阵，恐惊有上万人会失业。车路顶面会当看到规排电动奥多摆，这是因为最近环保意识愈来愈加强，为着要减碳减碳，做伙拼2050年净零排放的目标，真侪产业拢开始转型。产业要转型，影响上深的就是劳工。燃气供应业、个砂石业、个石油业，因若无转型，会变成讲足侪。就较会有迄个受影响啦。若讲到能源产业转型，真侪国家拢开始在推动，亲像英国、美国、日本、韩国等等的国家，拢真骨力在推动绿色工课的转型计划。劳动部嘛有做一份上新的调查，报告指出，配合政府的净零政策，高耗能产业的影响上明显，负面影响大约是30%。不过，若是转向绿能产业，嘛是有机会创造大量的就业需求。那在台湾呢，其实呢，我们为了那个净零排放，我们有做一些产业能源的转型。那像我们政府现在也在积极推动太阳光电，还有离岸风电。为着要鼓励企业甲劳工会当提早因应，劳动部建议劳工朋友会当学习饮食管理的课程，增加家己的就业优势，嘛鼓励头家甲劳工做伙讨论转型的对策。劳动部嘛陆续推出课程，提供补助。记者第2选柯敏哲台北报道。
高雄目前有列管的灌水站有1300多个，这灌水站卖水是真侪种，其中也有海水哦。伫高雄任务着业者设天然海水的灌水站，互民众呢，若准有饲这海水观赏器的时阵，就当真方便买到这海水啊。 民众灌水桶落钱入去，就通买到清气的水。不过，斟酌甲看，高雄任务这大加水站卖水是天然的海水，这水不是互人啉的，是互民众买回去饲鱼仔用的。对我们养海水鱼的人就很方便，不用跑得太远，就近可以拿到海水，这样子。你总是要你差不多往户外换一刀水。 大概1个礼拜换1次水。有一些朋友他们在家东，就是有一些养虾场、养鱼场，然后就是去抽他们的海水，那他们海水都是从外海打到深海，水质都非常好。 加水站的业者表示，家己嘛有伫咧饲海水鱼，所以逐礼拜拢会去屏东一抓来载海水。经过3摆过日，才会卖互人客。不管是小丑鱼，或者是色水丰富的酸鹅，这几年哪来哪侪人介意饲海水生物，业者想到卖海水的商机，才会伫咧市区设海水的加水站。真若你是拄开始要学安怎饲，嘛免烦恼，家己用海水所调出来的人工海水浓度唔对，用 这海水就通增加动物的存活率。因为一般的加水站吼，迄是拢有经过杀菌处理啊，所以一般迄买回去就会让伫加入鱼肚仔内底啊。若是无确定讲水敢有清气的话，可能你就爱传一支杀菌灯，走几点钟了，才落入你的鱼肚仔内底。制作馆的业者嘛提醒民众，无论是正水或者是海水的生物，水的品质拢真要紧。平常时爱接观察动物的状况，有需要就爱换水，互生物会当保持健康。记者柯昭荣高雄报道。 讲到这喙孔的卫生对身体来讲是介重要的，不过有一寡身心障碍者或者是罕见疾病的民众呢，因为身体啊，个这身躯的限制，有周期或者是牙周病情形，是偏一般人搁较济。嘉义县齿科医师公会邀请到分嘉南地区32间身心障碍照顾单位，做伙来举办这喙齿清洁的比赛，希望会当提升照顾服务员针对着喙齿健康的专业能力。 照护员手提器皿啊，详细来替长辈洗喙齿，洗喙了后，还有齿科医生来检查。嘉义县齿科医生公会邀请分嘉南32间身心障碍照护单位甲长照护理之家，针对喙孔甲喙齿的卫生保健，和照护单位互相比赛。 咱爱注意讲，有诶较视觉较看袂到诶所在，咱爱特别看迄个牙刷器皿诶角度，看爱愈会到遐个较看袂到诶所在。即届吼有医生来甲咱教，甲咱检查，互咱知影讲家己诶缺点一对，嘛会使学做这物件。口腔清洁的好，也会减低上呼吸道的一个感染。基于这样我们才推动。 对一寡身心障碍者来讲，因为行动或者是认知的限制，因无一定有法度保持家己喙孔的清气。齿科医生就讲，照顾的人若是对喙齿清理的工课熟手，对身心障碍者或者是长辈的健康会有较大的帮助。要求他们用贝氏刷牙法的顺序来做，可能就是他们就照他们的方式在做，并没有按照顺序。咱原生喙齿真好，所以嘛，伊对这个食物件哦嘛，这方面较好消化，所以健康方面嘛有提升。比赛内容为物件食了以后，照护员协助喙孔放轻松，降低敏感了后，才开始洗喙齿。齿科医生最后还会用药水来检查喙齿的细菌。嘉义县齿科医生公会表示，要透过这个比赛来提升照护人员对喙孔、喙齿卫生保健的专业能力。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 精神障碍者伫社会上常常互人有负面的刻板印象。活泉之家长期陪伴一寡疾病经验者，这届也特别参与第7届善车人的台北日时梦游展览。现场展出的图加表演的音乐，拢是精神障碍经验者的故事。 享受伫这优美乐曲的旋律内底，活泉之家的会员陈思阳自在演奏家己所创作的乐曲，伊也分享家己以前学钢琴的快乐，后来压力大看病了后，出现失眠甚至有幻听的状况。一路行来，透过音乐医疗厝内人的陪伴，即马渐渐稳定。
我觉得音乐就是在我之前生病最不舒服的时候，它就是我最好的陪伴。那个时候状况比较不好，然后就是每天在家就是起来就弹钢琴，然后就觉得说这就是个很大的寄托。活泉之家是服务精神疾病经验者的一个组织。这个活泉之家配合第7届滨江人的台北的展览主题，邀请精神疾病经验者创作家己的梦想。现场这的图拢是因的故事做过的梦。心理师也表示，精神疾病经验者常在拄到人际关系交朋友的困难，所以也算是社会议题内底情绪贫穷的一种。患有精神疾病的人，他们的疾病好像会被推到他们的前面，大家都看到那个病，但是都没有看到那个人他到底他真正的状态是什么。滨江人的台北展览目前伫台北北批寮历史街区展出，一直展到11月中。现场阁有各种有关滨江的议题，亲像无家者、都市原住民、越境散车的一寡议题。主办单位甲台北各种有关滨江议题组织考起来，希望用展览的方式，互民众了解社会各角落的故事。记者张家琪、谢桂林台北报道。台中的大艺英雄腔因为整修好势啊，明仔载开始要举行6天的发挥。就公告讲，这大艺区专景爱食菜、红山浸水袂当杀生的意思。不过民众含店家是无买插，认为讲安尼有影响到因的生活。标准广场发挥物件一直摆好势，台中市大艺区电园新疆中心永兴宫修建完成，决定为23起1连6日举办吉安大典发挥，公告大艺区专景食素进度5日，请大家配合。4块位牛肉面业者表示，已经准备公休6日，也有人愿意食素，想要为家己祈福。休6天，到下个礼拜2才开始有在开荤，我们再开始营业，很好啊。马祖用新房子，又重新修建，已经完成了，就大功告成，就要庆祝一下，应该的。我会啊，我会。是因为什么原因？我就是祈福啊，祈福保平安啦。南投保利100年历史的吉安庆祝发挥，其中的3献庆祝祭典，专定拢会在假5日，交订口钱，予官府登录做无形文化资产。经济庙方表示，伫台中县市合并进程，永兴宫的位置改制进程大艺乡的市中心。30年前建筑活动捌专项响应食素，也毋过随时代演变，部分民众感觉无方便配合，也会影响生活。没有，就是要休，就是休1、2天呢，没有全部休了，6天就没有办法，太久了。太久了哈。没办法配合。对，我们也要生活啊。道教可以，它是一个宗教啊，它的一个习俗，它并没有法律上的绝对地位，所以我们在公告的时候，我们请信众自行斟酌，有自主配合这样子。没有强迫。没有强迫。庙方强调，打出广告只是宣导，无强迫之意。道教科技并无法律效益，会互信众家己参考。只有庙方执事人员爱强制食素7日，地方民众无共引起讨论。记者综合报道。台南安定的这个中沙社区，因过有过啊整的情况，上届请的时阵，规整有50外户伫咧做过，即阵剩5户尔。为了要把这项地方的传统文化传承落去，中沙社区举办做过体验活动，也搁这歌舞的展览，要互大家来认捌家乡的产业。要做粿仔，起头就要先加面浸水2点钟，才去落去下。讲安尼食起来会较 Q， 像安尼做粿景象，伫民国40年，台南安定中沙街常在通看到。当时专庄的做事人拢去学做粿趁瓜所会，这嘛互合做粿仔庄。不哩个时代改变，加上做这忝头，哪来哪少人做这道？即马中沙社区发展协会办体验活动，互在地人不加笑脸。大小是规整，啊，这样剩5户尔。所以就怀念嘛。头啊，拢散家啊，大家拢一个甲一个，一个甲一个爱做开。有的人感觉做田较忝，伊就想我转型落去找粿，啊，所以导致变50几户、49户咧找。农业时代咧转型去工业时代，迄位人拢把因的生计全部拢投入去变成是工厂内底啊，就变做
即卖的剩无几户。火仔镇发展高顶粿、香格伦甲红菇粿拢总有。发展协会即回毋但提供粿婆，互大人囡仔斗阵来体验传统的手路，另外佫办一场展览，甲早期人生甲器具拢展示互众人看。特别的是，即个清朝时代用砖仔头做的粿婆，顶面无共的图样，代表无共的意涵。因为红菇内底有特色的啥，用红菇人有做红菇的叫马月人做红菇，马月圆，4月桃，大这菇，遐拢是个囡仔，人拢有安尼做。哦，你啊马月时阵哦，做圆红菇圆，啊4个月做桃，啊大这大桃的大这就一担，就做菇。粿常在伫过年过节看到，也是互人摕来祝寿。做粿啊业者讲，过去是逐工拢有人咧做。即阵食这人变较少，地方嘛变说传承这项将近100档历史的好滋味。记者李苏台南采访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今日台北、桃园、新竹对23度到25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3度到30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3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3度到30度。天后金门马祖对21度到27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乌龙茶道，乌龙啊是讲汤头，还是酒干啊咧？花枝丸，哦，班哥，你乌龙茶的啥意思去啊？就甲你舌画虎烂啊，画虎烂，画虎烂，画虎烂。